上溜步。啊？哎，命理之说是讲给命不好的人听的，我又不学。信不信由你。老夫今日见到公子，就是缘分。本着江湖道义，有几句话想劝劝公子，不用钱的。是。你教子有志，修钱有胎记。公子近来有喜事儿？是有喜事儿。可惜，福无双至。大师此言何意啊？这有功名无婚姻，有婚姻无性命啊！哎，大师，能否讲清楚点？哎，天机不可泄露。大师，我是你的有缘人啊，大师，您就谢一下吧。你怎么知道他那个脚底有痣、胸前有胎记的呀？世子从跟沈玉同住在那个酒楼。状元张书生那里买来的消息，你这胡子不错呀，改天给你也整一个。走走，您来了啊！哎，里边请。哎呦呦，原来是当朝探花沈公子啊，久仰大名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你叫我什么？当朝探花沈公子。里边请。小二，带沈公子进去。沈公子，请。请。哟，沈探花来了。沈探花这边请。这边坐着舒服。沈探花。沈公子，酒菜都备好了，不用等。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与沈公子共饮，那是我的荣幸。哟，沈公子啊，真是沈公子。沈公子可真是真正的勇士啊，居然敢去敬亭侯府求亲。来，我敬公子一杯。我对湘君啊，那是情真意切，称不上胆色。沈公子啊，可真是外乡人，你是有所不知啊。在你之前跟湘君有过婚约的两个人，那一个逆子，一个眼瞎。这放眼整个京城，只有沈公子您跟上门攀亲了。赵公子，人家沈公子高中，干嘛说这些不愉快的事？是我不对，我的错啊，我自罚一杯。沈公子请，趁还能吃啊，多吃点。你们为什么总是诋毁湘君，破坏湘君的名声啊？湘君的名声，那不早就一黑到底了吗？说的没错呀，我就是想再黑他一笔都难啊。沈公子，我看你啊，还是取消婚约吧。我沈玉堂堂七尺男儿，岂是你们这帮背信弃义之人？哎，沈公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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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来来，来来来，哎，快，来来来来来，这位公子，那个，周公子，怎么这活你也接？嗨，别提了，这不斗鸡输一大笔，缺钱吗？